就变煤气质。奶奶就这样煤气，他应该讲说他内涵好不好？因为气质是只是表面装出来的，很容易。那有没有内涵？就聊天之后才知道他有没有内涵。这样，内涵比什么都重要。就是有没有料？你看他骑摩托车很过分啊，就骑过去啊，不要再骑在那车道里面。那然后后面绕回原路这样走，然后这里。